去到菲律宾，找到一个女创作家叫做曼纳达，甲伊讨论这个歌词，然后请一个作曲家叫做贝罗所做的曲吼。这是有西班牙的曲风，三个做伙来吟这首诗。较无熟，伊是菲律宾的作词家，甲咱洛维道牧师两个所做的诗。洛维道牧师为着要编辑一本亚裔的美国人的圣诗集，所以去到菲律宾。因将这个诗做好了，就提互一个贝洛的作曲家做的首曲吼。由菲律宾是受到西班牙的文化影响，所以这首诗的作曲甲作词真有意义，因为这首诗在讲，天边海角侪侪的资源，伊作曲甲作诗的背景，有足侪无共款的人做伙来做出这首曲甲诗吼，所以这首诗互咱会当来感谢上帝，随望咱来对无共款的家庭、无共款的文化，总是咱会当伫主的听内面，咱正做一家人，会当来三角做伙得到上帝，甲咱所听的主，伊互咱来听吼。咱搁来吟圣诗599首，无论伫什么时阵，这首诗是日本一个查某囡仔所做的，伊伫8岁以前，伊破病甲足严重，伊做这首诗，咱来吟这首诗，来孝念这个8岁就过身的查某囡仔，伊安怎伫真危险的困苦的中间，伊会当倚靠基督的听，相信基督的听，来有盼望，
有喜乐，那请琴弹一遍。有耶稣会听，有耶稣会听，就信有耶稣会听。来，无论伫什么时阵，无论伫什么时阵，毋通互苦难惹起，也毋通伫伤心之。有耶稣会听，有耶稣会听，就是有耶稣会听。无论伫什么境遇，无论伫什么境遇，就望将来福气，主耶稣是永去。有耶稣会听，有耶稣会听，因为有耶稣会听，有耶稣会听。无论伫什么时阵，上帝创造的拢是极美好。咱保罗伫罗马书第8章35节讲起，什么会决断咱基督对咱的听，是患难，还是困苦，还是痛痛，还是骄傲，还是喙焦，还是伫危险的时阵，还是伫内道的内面，咱敢会感觉到上帝的听，敢若甲咱长离了。但是今仔日圣乐队所唱的是上帝创造一切拢是有极其美好。上帝伊的时拢是极美好的。无论咱是伫咧夜静的时，是失落的时，还是跋倒的时，还是起来的时，咱拢有确定的倚靠，就是倚靠主。咱有仰望倚靠主，咱会当突破一切困难，因为主的听是永远伫咧。主无论伫咱是伫困苦的时，还是伫欢喜的时，伊所创造的一切拢是美好的。咱三个做伙来吟这首圣诗，咱搁吟一遍吼，因为这首诗非常的好，互咱会当搁较回想咱一生的日子，上帝安那伫咱跋倒时，伊扶持咱；安那伫咱欢喜的时，伊也甲咱三甲做伙欢喜。伫一切日子拢是极美好的。无论伫什么时阵，无论伫什么时阵，毋通多苦难惹起，毋通伫伤心之。有耶稣会听，有耶稣会听，就是有耶稣会听。无论伫什么境遇，无论伫什么境遇，仰望将来福气，主耶稣是永去。有耶稣会听，有耶稣会听，因为
有耶稣的听，望有耶稣的听，是真正正做咱信仰的瓦壳。咱的信心无一定到野，总是咱相信这项事就是耶稣的听，永远伫咧。咱准备先来开始早起的礼拜。请安静，同心来敬拜上帝。恁着感谢上主，求叫伊的名伫万百姓的中间，保佑伊的所做，中伊吟诗，伊唱歌学乐，但论伊一切奇妙的所行，着因为伊的姓名来夸口，找上主的人心内着欢喜，着求上主甲伊的关联，常常找见伊的面。三甲来用信息。学乐上帝信诗260首，信诗260首，请起立。
即是用许多圣经做伙来告别咱的信仰。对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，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囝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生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丢比拉多人来受苦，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，第三日对死人中复活，就天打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圣神，信共同的教会，信徒的相通，在赦免肉体的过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三甲用启应文59篇来应答上帝的话。启应文59篇，你若用嘴宣认耶稣是主。因为人相信就得到称义。圣经有安尼记载：犹太人甲外邦人拢无差别。伊会丰丰富富赐福予所有求救伊的人。毋过，因都无信伊，哪会求伊？都无人传，哪会听到？照圣经所记载，传播福音的人，因的脚只软泥水。以赛亚讲：主啊，什么人信阮所传的信息？不过，我要问，因检真正拢毋捌听到。圣经安尼记载，伊的声音传遍全地。当心来祈祷，亲爱的天父上帝。阮学乐你，你是全能的上帝，也是创造世界万美的主。你有公义，也有仁爱，荣光甲尊贵拢属于你。阮的性命也是你所赐的。你真捌阮、疼阮，伫阮还袂跟对你以前，你已经疼阮每一个人。阮感谢你，主啊！你赏赐每一个人有毋同的恩赐，会当伫生活中拍拼，透过工课帮助别人。互阮的生活愈来愈好，但是人心内骄傲，袂记得一切所有拢是你赏赐的。人离开上帝，我靠家己，无照你的旨意生活，时常犯罪，做歹代志。有时知影毋对，嘛感觉无要紧，为着赢过别人，嘛会互相伤害，互即个世界充满罪恶。人因为家己的罪时常惊吓，想要得到平安，就用家己的方法做好代志，来想要得到赦免。但是人若是我靠家己，犹原伫罪恶中，袂得到讨帮，心内犹原欠缺。主啊，恳求你来怜悯阮、赦免阮。阮感谢你，感谢你赏赐耶稣基督做阮的救主。主耶稣用宝血洗清阮的罪。互阮得到新的性命，会当久亲近你。因为有耶稣基督的救恩，阮心内有真正的平安甲毋望。伊的疼是阮生命中的祝福甲倚靠。我要时常思念你的恩典，感谢你赏赐的一切。阮也要将这美好的福音传互别人，因为这个世界还有真侪人毋认捌你。也有真侪生命需要你，恳求主引带阮伫即个黑暗的世代中，诚做光来分享你的疼。求你的灵时常甲阮伫地，提醒阮、感动阮，伫教会中欢喜服侍，彼此相疼。伫生活中嘛爱帮助人，为别人祈祷，因为这疼的源头是对你来的，你的慈爱永远无煞。
阮生死败礼以上的祈祷，阮即时也要照主所教习阮的祈祷文，同声祈祷因讲。
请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文段。第一段记载伫旧约创世纪第37章第1节到第4节。旧约创世纪第37章第1节到第4节。雅各徛去迦南地，就是伊的老爸脚骹的所在。雅各的细岁加伫下底。约瑟17岁，甲伊遐的兄相甲雇养。伊是一个囡仔，甲伊的老爸说伊撇拉的囝、失拍的囝常常做阵。约瑟将伊遐的兄的歹品行，甲因的老爸讲，打以色列疼约瑟较赢过伫疼伊的亲囝，因为约瑟是伊年老生的。伊甲伊做一领彩色的衫。约瑟遐的兄看见老爸疼约瑟，过头伫疼因，就怨恨约瑟，袂甲伊讲好报的话。第二段是18节到28节，创世纪37章18节到28节。因远远看见伊还袂行到因遐，因就相甲计谋要害死伊。大家相甲讲：你看，做梦的来啊！后来，当咱互伊杀死，迄日一个大井，才来讲有歹受食伊。咱才看伊的梦将来怎样。刘便听见，就叫伊脱离因的手，讲咱毋通害伊的性命。刘便佫甲因讲，毋通互伊流血，通互伊迄伫即个旷野的大井，毋通下手害伊。意思是要救伊脱离因的手，互伊倒去伊的老爸遐。约瑟到因的兄遐迄点，因就脱约瑟的外衫，就是伊身躯迄领彩色的衫，就掠伊迄落井。迄个井是干的，内面无水。因坐伫食饼，行目看见一阵以色列人对基列来，用骆驼背香料入乡赴约，要带落去埃及。犹大对遮的兄弟讲：咱杀死咱的小弟，藏埋伊的血有甚物利益？咱来甲伊要互以色列人，毋通下手害伊，因为伊是咱的小弟，咱的骨肉。兄弟听伊，有遐个密定的生意人对遐过，伊的兄就甲约瑟对井的围起来，将伊要互以色列人得到20个群。遐个人就带约瑟去埃及，请但米林牧师讲道礼拜日，伫迄日的时，上帝拣伫遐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你敢有伫黑暗中啥物拢看无的经验吗？会记伫几年前，咱的教会有出一个福音队到伫缅甸。伫时，阮去到学校，伫遐教学生。暗时食饭食煞，阮会开会，然后准备第二天的物件，祈祷。结束差不多7、8点的时间，我就甲另外3位的姊妹行差不多20分钟的路，转去一位教会执事的厝伫遐住。我还会记得，当阮行到一条路的岔路的时，迄条路会当讲是我到今行过上暗的一条路。因为伫咱台北市，搁安怎停电，咱嘛无可能伸手不见五指。但是伫迄条路，无路灯，无任何的徛家，真正啥物拢看无。所以，阮只有拍开手机的手电筒，才会当照着头前的路。毋但安尼，搁较恐怖的是，伫迄条路里不时会听见狗仔在吠的声音。所以，阮4个人只有若行路，若大声讲话。一直到看见迄个执事的厝所发出的光，阮才会当安心。人伫黑暗中上深的一个惊吓，其实毋是黑暗的本身，
是毋知影会发生啥物代志，毋知影讲我敢会去踏着啥物物件，迄只伫肥的狗仔敢会随时冲出来咬人咧，并且也无看到讲我要去迄个所在，要有偌长的距离我才行会到。其实咱人生嘛是共款，当咱行入去咱生命中间上黑暗的迄个阶段，有可能是你做健康的检查出来迄个报告，互你就要开始去面对病痛、面对治疗。嘛有可能是你失去头路，然后你家庭的经济规突然间拢失去倚靠。嘛有可能是一个意外，也是人的一句话，也是一个关系的破裂。这个代志，互咱原本真平静的生活，对迄天开始完全改变。虽然伫黑暗的境遇，但是咱每天悠闲上班，照常生活，悠闲来教会，别人看袂出咱有啥物无共。但是只有咱家己知影，其实咱的心早就陷入去一个深坑的内底。咱的心嘛不时伫问咱家己：为什么是我？为什么我会拄着遮个代志？我是毋是做毋着啥物代志咧？甚至嘛开始怀疑：上帝，你敢有看见我的遮个问题？上帝，你是毋是已经袂记得我啊？兄弟姊妹，这嘛是真侪基督徒伫拄着困难的时，因为惊互人讲你无够属灵，所以毋敢讲出喙的一个问题。真侪时阵，咱拢相信上帝伫掌权，咱嘛相信上帝真疼咱。但是当苦难来临，咱还是会有疑问，所以咱的内心迄种对上帝的信心，也是家己内心的迄种折磨，不断伫遐起冲突，互咱毋知影咱到底要安怎行落去。所以今仔日咱来读创世纪37章，一个17岁少年约瑟的故事，透过伊的境遇，咱来寻求上帝美好的旨意。约瑟是圣经中间我真爱一个人物，因为伊的故事真戏剧，并且嘛会互咱看见咱人生的真实。伊的一生真坎坷，但是最后苦尽甘来。伊的聪明智慧嘛，互伊提拔做埃及的宰相，不但拯救侪侪人，也保存伊亲族的性命。但是咱毋通干那会记哩即个宰相约瑟。咱嘛爱知影，伊捌有一段真长的时间是落伫黑暗的陷坑，并且将伊塞入去即个陷坑的，毋是别人，是伊家己的亲兄弟。奇怪，上帝哪会用一个遐尔邪恶、无合伦理价值的境遇来造就约瑟咧？若伫现代，咱若看安尼戏剧，可能边仔拢会出现一个警告，讲以上为戏剧效果，请勿模仿。但是上帝竟然会将这段真黑暗的历史藏伫圣经的内面，互咱读到底有啥物款的用意？我想今仔日的经文会当提供咱真清楚来思考。毋过，当咱进入今仔日的经文进前，嘛提醒，就是伫今仔日这段故事内面，咱完全看袂见上帝。上帝无任何的讲话，嘛无用任何的新约来帮助约瑟。但是，咱若伫创世纪50章的最后，咱就会发现，上帝毋是困去，上帝是伫写后字啊。约瑟伊当时也无法度明白的剧本。所以，咱来看经文第一，互咱看见的是，约瑟会落入去即个陷坑，毋是因为伊犯罪，是因为人的嫉妒甲人的罪恶。对第1节到第4节的描写，咱就会当知影，这阿兄会讨厌约瑟的原因是，约瑟将伊的兄的歹品行甲因老爸讲。一个17岁的囡仔，竟然会当选择无甲伊的阿兄做伙做歹，会当看出伊就是一个正直的人。虽然有的人会讲，即个约瑟是妖爸仔，但是我看见的是，伊无选择同流合污。这真无简单，因为咱拢知影，咱嘛有经验。无论咱伫学校、咱伫职场，也是咱的社会，若遐毋愿意甲人做歹的人，通常是会互人真讨厌的。第二个原因就是，当以色列疼约瑟较赢过疼伊的正囝，因为约瑟是伊年老生的，伊甲伊做一领彩色的衫。而且以色列就是雅各。但是雅各敢若袂记哩即个偏心这项代志，
伊本地的家庭所造成的伤害，所以伊复制伊爸母的偏心，特别疼即个伊伫年老的时上爱的某拉结替伊生的囡仔。雅各对约瑟的偏心，嘛袂因为惊其他的囡仔食醋来稳重。雅各透过一领彩色的衫来表达伊对伊的后生约瑟的疼。这领彩色的衫顶面有绣花，一般是贵族伫穿的。一个牧羊的青少年，17岁囡仔哪有需要咧？所以嘛有解经家透过一寡经文的证据来讲，认为雅各伊即个做老爸会送互约瑟即领彩色的长袍，即领彩色的衫，伫遮是咧暗示伊会将大汉囝的名分来送互约瑟。但是这个原因甲今仔日的经文无关系，所以我无详细讲去。但是毋若这两个原因，则说讲约瑟有做两个面梦。圣经会记载面梦，拢毋是亲像咱平常时黑白做的遐个面梦，因为上帝会照着梦来启示人。但是当时17岁约瑟，伊无明白这是上帝予伊的异梦，所以伊嘛亲像咱每一个人共款。咱若做一个奇怪的面梦，咱嘛会甲厝内的人分享讲咱的面梦。哎呀，我昨昏忘记啥物，咱甲厝内的人来分享。但是无想到，当约瑟讲出来时，较引起伊阿兄的嫉妒甲怨愤。经文描写这阿兄讨厌伊，讨厌到一种地步，就是话话甲伊讲好木的话。好木的话，毋若是讲咱伫厝里平常时的对话。这是讲，当彼别的人见着面，会互相请安，讲平安，连平安的话，这兄弟嘛毋愿意对即个约瑟讲。所以咱看见，即个约瑟真无辜，毋是吗？伊就安尼一步一步踏入去即个真邪恶的计谋的内面。但是这嘛是创世纪要互咱看见上重要的一件代志，就是人的罪恶是真实的。但是上帝主权搁较是真实。咱看见一个真单纯正直的青年，因为阿兄的嫉妒，伊伫厝里受到霸凌。但是上帝若无将这两个面梦藏伫约瑟的生命内面，伊互塞入去即个陷阱，就是一个悲剧。毋过因为有上帝予伊的梦，陷阱无过是一个终点，反倒成做实现应允的起点。兄弟姊妹，咱可能真侪人会认为讲，我已经有上帝应允，我的人生就稳当啊。但是创世纪不断地修正咱的观念，亲像亚伯拉罕有上帝应允，讲伊会成做一个大国。但是伊这一等就是等25年，伊才抱着以撒。雅各伫伯特利，伊得到上帝应允，较伫阿舅拉班的厝免费替阿舅做工20年。今仔日的主角约瑟，伊伫梦中得到上帝应允，但是伊大心爱落入迄个陷阱。可见上帝应允无表示咱的人生袂去拄着任何的陷阱，反倒伫真侪时阵，上帝是照着陷阱带领咱行往伊的应允。所以当咱的人生突然间拄着一个咱想袂到的一个处境的时，咱的心思意念一开始可能是上帝你离开我，上帝你若无插我，但是咱袂当一直停留伫安尼的一个问题，因为有当时啊，上帝无阻止即个陷阱出现，毋是伊无能力改变，是因为伊已经伫陷阱的内底伫听候咱。所以虽然第一段互咱看见的是陷阱，并毋是上帝计划以外的一个计划以外一个意外。但是真正恐怖的是，当落入陷阱了后，人较毋知影会发生甚物款的代志。经文继续讲着讲，有一天，做老爸雅各派约瑟去探访伊这顾养的哥哥。约瑟真听话，就照老爸话出发。无想到伊一步一步行往伊的阿兄的时，等待伊的竟然是一个陷阱。经文记载讲，这阿兄看见远远看见约瑟行过来，就开始计谋要陷害伊。而且看见这阿兄的心全部拢互邪恶填满，
原本一开始因是真嫉妒、真怨恨，但是即个恨哪来哪扩大，现在就是专心一心要互伊死。因伫遐讲，你看做梦的来啊！这是一种口说的讲法，咱嘛会当直接翻译做那个做梦大师来了。所以对这会当看出，约瑟所做的两个面梦，这阿兄无当作是笑话咧看。伫创世纪37章的内面，有出现几个细节，描写这阿兄是感受到威胁。亲像即个约瑟伫讲出第一个面梦了后，伊阿兄的回应是啥物？总无你真正要做阮的王吗？真正要管辖阮吗？当约瑟讲第二个面梦了后，连做老爸雅各嘛责备伊：你所梦见的即个梦是怎样？总无我甲恁老母、恁兄弟拢要拍地拜你吗？但是当第二个梦了后有记载，伊的老爸用这个话记伫内心，所以这反应，互咱读者拢知影。其实伊阿兄、伊的老爸其实拢听有这两个梦背后的意义。所以这两个这阿兄，因真正怨恨的，毋是约瑟迄领彩色的衫，嘛毋是约瑟的面梦，因真正怨恨的是梦所代表的未来。因为约瑟的梦就是伫宣告，将来有一天，因爱即个因真讨厌的小弟约瑟来压头。所以咱会当讲，这两个面梦成做最后一根稻草。这阿兄非常恶毒，掠讲，好来，当咱家己杀死，迄伫一个大井，才来讲有歹手食伊，咱才看伊的梦将来怎样。所以咱看伊的梦将来会怎样？对即句话，咱会当知影，因毋若想要杀死约瑟，甚至连约瑟所梦见上帝的计划，因嘛想要杀死。所以因计划将约瑟弹入去即个陷阱，互野兽咬死，因的未来就完全结束啊！但是无想到上帝利用即个陷阱，将约瑟带往梦境的实现。伫即时，大汉囝刘辩出来讲话啊！即大兄讲，咱毋通害伊的性命，毋通互伊流血，通甲伊ฮ็伫即个旷野的大井，毋通下手害伊。吕辩伊是大囝，伊比其他的小弟搁较有理由嫉妒约瑟。但是诚做大汉囝，诚做这兄弟的头，吕辩认为家己有责任爱去阻止即件流血代志发生。毋过咱无想讲伊真仁慈。因为伊嘛无做着伊大兄应该做的代志。经文甲咱讲，伊原本暗算即件代志了后，将约瑟弹伫即个陷阱了后，可能伊遮个小弟气消啊，伊就会当将约瑟安全带转去伊的厝里。但是另外一方面，伊无安尼做，因为伊想要甲伊其他的兄弟徛做伙。伊是大兄。伊上有权柄，会当叫这个小弟停止即件代志，但是伊无，伊敢若提出上低程度的一个同情，毋通互伊流血。其他咱要哪做拢会使。代志就安尼发展落去。当约瑟行到阿兄遐，因就脱约瑟的外衫，就是伊身躯迄领彩色的衫，就掠伊迄落井。迄个井是干的，内面无水。咱来想象迄个情景：一个17岁的囡仔受爸爸的交托，伊去探访伊阿兄，无想到伊一到伊阿兄遐，第一个动作就是互人掠掉，并且将伊的衫脱落来。17岁的约瑟当时一定非常的惊吓。虽然咱伫即段经文无法度看见约瑟的反应。但是伫创世纪42章有记载，当伊只阿兄徛伫已经是埃及宰相的约瑟的面头前，因为因毋知影迄就是约瑟，所以因家己伫遐用希伯来话伫遐彼此讲：哎呀，咱对伫咱的小弟实在有罪，伊哀求咱的时，咱看见伊内心的艰苦，嘛毋肯听伊，所以即场的灾难到伫咱。
对这阿兄的对话，咱会当看见，当时的约瑟，伊伫咸坑内面，伊一定是伫遐提口，伫遐哀求伊的阿兄。但是这阿兄无动于衷。经文记载啥？因坐伫遐食因的饭。17岁约瑟，昨昏要伫遐眠梦，但是今仔日互等入咸坑。昨昏伊佫穿着伊爸爸送互伊迄领彩色的衫，今仔日即领衫较互脱掉。兄弟姊妹，如果是你，你还会相信上帝有特别的计划吗？当约瑟倒伫迄个咸坑，伊的世界敢若剩迄块一片真细细的天，伊毋知会发生甚物代志，伊毋知伊会奉袂去埃及，伊毋知伊会诚做奴才，伊佫较毋知影讲伊会去坐监，甚至最后伊会成做埃及的宰相。伊佫较毋知影的是，上帝要透过即个咸坑来展开一个拯救以色列民族，甚至是全人类的救赎的计划。他拄仔我有讲，伫规段圣经内面，上帝拢无出现。但是咱若详细看，上帝虽然无出声，但是上帝无缺席。当这兄弟伫遐参详，因要杀死约瑟的时，平常真讨厌约瑟的大汉囝鲁便较讲，毋通互伊流血。圣经无解释鲁便为虾米会安尼做，但是咱会当看见，人的歹念头虽然存在，但是上帝确伫人的决定内面来保守约瑟。所以这互咱看见一项真理，就是上帝有当时也无按照咱的期待来出手，但是伊的手永远无离开。虽然约瑟看袂见上帝，但是上帝看会见伊。虽然约瑟听袂着上帝，但是上帝听见约瑟伫咸坑内面的哀求。所以当咱的性命陷落伫咸坑，当咱看袂着出路，咱毋免一直问上帝，你敢有离开我？因为上帝安静，无代表伊缺席；上帝无讲话，嘛无表示伊无伫做工。所以咸坑敢真正是约瑟故事的结局咧？伫人的眼光看起来是安尼，一个人互等入去咸坑，真失败，毋是吗？但是伫上帝手中，确是一条新的道路伫展开。当这阿兄无顾约瑟的哀求，坐伫遐食饭的时，有一队女性的商队经过啊。这个人要去埃及来做买卖，因买卖物件除了遐香料，嘛有奴才。所以另外一个阿兄犹大出来讲话啊，咱杀死咱的小弟，看捌伊的话有啥物利益咧？咱来甲伊卖互以实玛利人，毋通下手害伊，因为伊是咱的小弟，咱的骨肉。所以因将约瑟对咸坑扭起来。如果你是约瑟，你互扭起来时，你一定非常欢喜。哇，我阿兄原谅我。但是听候伊的结果，毋是得救，是互人骂。原本想讲我的结局会变好，无想到却是哪来哪害。但是上帝较做一件约瑟伫当时无法度明白的代志，互咱读，伫咱读的每一段经文，兄弟姊妹，咱看见会拄啊好，运气，其实拢是上帝引带。伫即段经文拄啊好，有一队商队经过，拄啊好因要去埃及，拄啊好当时女便离开一时啊，若无伊会将伊的小弟约瑟救起来，带转去厝里。拄啊好，其中一个阿兄犹大提议讲，咱将咱的小弟约瑟卖互即个商队。咱看见经文中间每一个拄啊好，其实拢毋是拄啊好，每一个拄啊好，拢是上帝在引带。咱会当对后来诚做宰相的约瑟，伊对伊阿兄会讲话，因伫埃及烧人了后，伊讲的话就会当印证。当时诚做宰相的约瑟对伊阿兄讲：当
毋免因为卖我到遮来忧闷来家己怨愤。这是上帝找我代生恁来，因为要保存性命。上帝找我代生恁来，为着要甲恁留存的种族伫世上，搁要行伊大的拯救，保全恁的活命。安尼看起来，找我到遮的，毋是恁，就是上帝。原来含起毋是重点，含起是上帝将人塞入去一个使命的入口。兄弟姊妹，咱人无爱含起。但是真正改变人的，往往毋是咱人生的高峰，反倒是死荫的山谷。咱来想，如果今仔日上帝将约瑟对陷阱内面拯救出来，约瑟转去厝里，继续互伊的爸爸疼，继续互伊的阿兄怨愤，伊就无可能去到埃及来做个宰相，伊的家族嘛有可能会夭死。另外，约瑟的故事嘛是伫呼应新约的耶稣。有人讲，约瑟的故事就是新约耶稣的预表。因两个人有真济的共同点，咱会当转去找看觅。耶稣来到世间，毋是上帝无气力拯救伊，是因为上帝知，只有耶稣死伫十字架顶，安尼疼，安尼牺牲，才会当完全来拯救人，才会当实践上帝拯救的计划。所以耶稣来死伫十字架顶，看起来死倒伫坟墓的耶稣非常的失败。但是第三天，耶稣阁话，上帝恩典改变世间所有的一切。所以咱每一个基督徒拢应该相信，无一个陷阱会阻止上帝恩典，嘛无一条路会离开上帝的计划。所以虽然今仔日你徛伫人生的陷阱，可能是你有病痛，可能是你的经济出问题，可能是你的家庭亲子的关系，可能是你的服侍无气力，你不断伫遐祈祷，但是上帝敢若无任何的回应。请你会记你今仔日的经文，虽然上帝一句话拢无讲，但是伊一时刻也拢无离开。咱做伙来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今仔日照着约瑟陷阱的故事，互阮搁一摆看见阮的人生，阮毋免惊吓。愿主无论伫阮平顺的时，也是伫阮失败的时，主你拢甲阮做伙。主你有上大的计划，虽然这计划目前阮还未看见，但是主帮助阮专心来注目你，互阮会当专心跟缀你。因阮相信你为阮准备的一定是上好的安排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请做伙来读今仔日的经句，请咱做伙来读两摆。就是你若用嘴认耶稣做主，用心信上帝，互伊对世人中起来，就会得到救。罗马书10章90，就是你若用嘴认耶稣做主，用心信上帝，互伊对世人中起来，就会得到救。罗马书10章90，撒迦利因信息回应上帝的话，信息599首，信息599首，请起立。
请坐。奉献请赞义长老、谢秀雅长老、高祖安长老、林婉莹技师、陈秀娥技师来负责奉献。请起立。请坐。消息报告第3点，今仔日下晡12点半要召开中集会，请中集参加。遗体关怀第1点，卢家芬姊妹的母亲卢王粉长老娘8月1日礼拜六蒙主运调，定伫8月14日礼拜5下晡1点，要伫台北市怀爱馆智孝餐厅举行告别礼拜，请为着祈祷。第2点，徐师武兄弟7月27日礼拜2蒙主运调，定伫8月15日礼拜6上午9点，要伫台北市怀爱馆至真餐厅举行告别礼拜，请为着祈祷。第3点，詹宏普兄弟7月31日礼拜5蒙主运调，定伫8月22日礼拜6上午9点，要伫台北市怀爱馆至中2厅举行告别礼拜，下晡要前往南口举行安葬礼拜，请为着祈祷。奉献部分若有错误，请中集更正。周间聚会甲后礼拜圣工事奉，请家己看，请牧师补充报告甲介绍新来的人客。吼，咱最近有真侪兄弟姊妹家庭拄着安尼的死实，咱嘛恳求主安慰、帮赞，也扶持因伫准备遮个告别礼拜时，会当互因会当做伙同心合意，会当来做伙备办遮个事。吼，咱嘛来欢迎吼，其实伫2礼拜之前就爱欢迎吼，就是咱这个暑假有咱的青年队海外回来吼，咱先欢迎爱德啊甲伟峰。好，嘛伫因一转来教会就开始加入服侍吼，所以咱
恳求主来引带因，会当伫暑假会当甲厝内人有真好诶时间。好，即是咱做伙来祈祷，咱为着世界，为着台湾，为着宣教师，吼，今仔日咱嘛经历风台，恳求主保守，互咱台湾无受着过头的安尼灾难。咱嘛着全世界来祈祷，咱看见世界真侪天灾，也是战争，咱恳求主的怜悯医治。咱嘛为着各地宣教师来祈祷。为着咱教会建堂，也是咱10月初4中级改选祈祷；为着怀孕的姊妹，为着带孕的美玲甲月交节昨已经转去处理，互咱嘛恳求主会当继续医治，为着美玲来祈祷，嘛为着身躯欠满伫处理疗养的郑美杰、狄国兄、燕纯、应轩、文珠姐、以礼、林水长老、慧玲姐、秀慧姐、景云姐、雨婷、阿卡姐、民珠姐、方美姐、俊成兄。丁友兄、明理姐、道明兄、阿菊姐，咱开喙为着这事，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。主啊，感谢你引带阮，互阮会当伫风台天来到你的面前，做伙来敬拜。主啊，恳求你帮助阮，透过你的话，会当得着气力，转去会当实践伫阮的生活中间。主，阮也为着阮的兄弟姊妹来祈祷，做兄弟姊妹因为身躯的软弱，无法度来到教会，因咧处理有诶伫复健，有诶长期伫食药啊治疗。主啊，恳求你会当来怜悯、医治、看顾，也保守因厝内人的心，互因会当有疼心、耐心，会当来陪伴因。主，阮也要为着内心忧伤的人来祈祷。主，虽然肉体的病痛，因无肉体的病痛，总是内心的艰苦，人看袂出来，总是你拢知。恳求主，你就怜悯、医治，也保守这兄弟姊妹，互因会当从心来转向你。主，阮也要为着阮的教会来祈祷，恳求你帮助，无论是阮的建堂的计划，也是阮的中级改选，也是兄弟姊妹的同心合意，阮的做工，主恳求你拢祝福，互阮会当伫阮所领受的恩典以外，阮也会当努力来奉献家己伫你的面前。主也要为着阮的社会来祈祷，恳求你扶持阮的国家。阮当即时伫面对风台，恳求你帮助怜悯，无互阮拄着过头的伤害，也保守阮的国家。阮面对真侪的内忧外患，主也恳求你会看顾扶持。主，阮也要为着全世界来祈祷。阮看见世界有真侪天灾乱象，主，阮恳求你的真理、你的公义伫其中运行。主也恳求你来扶持照顾这各国的宣教师，互因伫当地所做的工，拢会当得到你的照顾、你的祝福。主也恳求你会当扶持因的家庭，互因伫这个生活中间会当领受到上帝你的供应甲你的疼。阮也要将兄弟姊妹，阮的骹步交伫主你的手，特别转去，阮等一个转去的骹步，主恳求你保守，互阮会当真平安转去阮每一个人的厝里，也互阮伫新的一个礼拜，阮每一天有上帝你的祝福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这是咱伫上帝所赏赐的平安内面，咱来行平安礼。我因主而得信心而跳跃，我因主而得信心而跳跃。我看见你来迷糊主的荣耀，我因主而得信
时来用信息，信息399首，信息399首，因死了后，请陈牧师来祝祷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疼痛、圣神相通，甲恁永远伫地，对即时到永世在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